警告你不要过来啊！你又想干什么？痛！我怕胡教授也在，他又要赶我。怕什么？你现在啊都是家属了。哎，你又在做什么奇怪的实验？检测毛发中的 ABO 血型。毛发也有血型吗？人的毛发中含有与其血型相同的 ABO 血型物质，通过用热解离法检测，可以判定其血型。哦，哎，那你快带我看看。好，你慢点。哎，我看到了，我得赶紧记下来。这可是缪斯突如其来的亲吻啊！缪斯是一位艺术女神。我的意思是呢，夸你给我带来灵感。哦，坐吧。哎呦，这都不知道，我堂堂一代文豪，怎么男朋友连一点文学素养都没有？你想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只听到了亲吻。我警告你不要过来啊！你又想干什么？痛！调戏我。喂，哎，老赵，周晓应该在你身边吧？我给他打电话，他都不接。怎么了？我有事儿找他帮忙。他睡着了。啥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是哪样？我和他一起。哎呀，行了，谢谢找你。他找
找我干嘛？喂。喂。哎，周晓，你们速度可以啊。啊？哎，没事，严肃点。我有事儿请你帮忙。我想请你们问一下小杜，让他跟我一起去游乐园玩，行不行？我说实话，你恐怕不信啊。我们宿舍呢，已经自发帮你劝过一回了。真的吗？那你就应该知道小杜他对我真的有点过分了啊！你知道吗？我什么话都没说，小杜他就是不让我说，而且一直拒绝我，就是等于我没开口他就拒绝我，你懂吗？这是有点过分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我自己是有点就白瞎，你知道吗？我在陈宇他家楼下待了多少个晚上，被蚊子叮了多少个包，哎呀，我真的太可怜了，我苦口婆心我劝他。干嘛？真的，我肚疼。你脸上射出印子了，我帮你揉揉。知道吗？他这种状态。没事。但是我知道，就是可能在这个年纪，女孩也会这样子，没错。你继续。但是她不能被爱情冲昏了脑袋，你知道吗？像我是不是特别可怜？对吗？你也觉得我可怜啊？哎呦，那陈宇那边算了，但是你们千万记住，千万不要在他面前提到陈宇。那个，我再努力帮你一把啊。先挂了。好，拜拜。你干嘛揉脸？因为你和他聊太久了。不是你把电话给我的吗？不行，我今天也得揉回来。我告诉你，你就让我开玩笑的。捏吧。你最好自己过来。我才不嘞！这是误导人了吧？你站这儿。什么事儿不能在电话里面说？边走边说。这么神秘？肯定不是什么好事儿。怎么了？人家也顺便跟你约个会嘛。所以你们打算骗小陆，带他去找谢一星？陶林支的招。什么招？他说，失恋就好比失业跳槽换工作，找到更好的工作，谁还会惦记上一家呀？小陆之所以会对上一段感情念念不忘，就是因为找不到更好的下一家呀。我们仔细想一想，谢欣是还算不错的下一家，可以试试看。你们想的都是什么啊？不管，重点是你得支持我。怎么支持你啊？跟我一起去。为什么？我怕小陆打我。那我们刚好最近也不忙嘛，侦探社正好也缺社团活动。这也不算社团活动啊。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，你怎么可以忍心看一个花季少女为情所困呢？所以你答应了吗？那我们这次活动的代号我都想好了，就叫做“拯救不开心”，怎么样？我有点后悔了。你没机会啦。我有个疑问。什么疑问？所以像跳槽换工作挺有道理的。世上哥哥千千万，这个不行我就换。我仔细想了想，我觉得不行。我对你忠贞不二，你死了我就为你守寡。哎呀，你别捏我脸，我脸已经够大了。那还可以再更大。